怎么了？大春哥来东北了。大春哥来东北了，真的吗？现在国军满世界抓他呢。你怎么知道？满大街到处都是抓他的通缉令呢。那大春哥来东北了，大姐就有下落了？可是他被通缉着，也不是什么好事啊。是啊，大春哥是共产党，国共两党打得正凶，能不抓他吗？那他们现在的处境，岂不是很危险啊？哎呀。 希望他们能化险为夷。最起码，咱们还能知道他们现在还活着。对对对，这也算是个好消息。吏部尚书刘墉刘大人，一身正气，两袖清风，刚正不阿，体恤百姓，平时最恨什么？贪官污吏，经常微服私刑，暗查私访。那位说了。 什么叫微服私访呢？我说兄弟，你这是拿哥哥开心吗？你知道我不识字儿，不是让你看字，是看人。看人？这人怎么了？这人对我们有大用处。 他会说书，哼！这个人叫丁宝春，是我们原来在北平的邻居。金凳曾经帮他录过抗日的书，在八路军的电台放过。那这么说，他不是共产党吗？要这么个事儿，那金凳也通共吧？赶紧的，找你大哥把他抓起来，不就完事儿了吗？不行。 金凳救过我大哥的命，再说，咱们手里现在没有证据证明金凳通共，如果贸然去报告，反而让大哥觉得我背信弃义，不好。那，咱就给他来个守株待兔。丁宝春早晚会来找金凳，到时候咱来个捉奸拿双，也不好。丁宝春找金凳。 那样，我们最多是抓了一个共党，而金凳当时做的也是抗日的事儿，我大哥应该也不会过多的问罪于他。哎，那你说怎么办？哎，我倒想起了一个远在北平的人。 他在找丁宝春，也在找金凳。这人是谁呀？北平警察局侦缉大队大队长裘良。秋爷，外面来了一个东北人，说是要见您，说是有什么重要的事儿要跟您说。什么重要事情？那他没说，他就是说要见了您，他才能说，怕是露了馅儿。去。 让他进来吧。好。邱队长，久闻大名，三生有幸。少废话，有什么事儿说吧。东北来的，啊，是是是，东北来的。我认识你吗？哎，您是北边的大人物，哪能认识我们那小地方的人呢？<笑>废话少说，什么事儿说吧。我知道金凳的下落。你说什么？你知道金凳的下落？哎，他在哪儿？就在我们那旮瘩，东北二老河子。 金凳啊，金凳啊，来了！哎，各位好啊！金凳啊，金凳啊，人差不多了，您请吧。好。那咱就闲言少叙，书归正传。这白马红缨彩色新，不是亲来强来亲。
一朝马死黄金尽，亲者如同陌路人。报告，进来。处座，有个重要的情况。什么情况？东北二道河子来人报告，说发现了共党丁茂春还有金凳。他们两个人又跑到一起了？是啊，当年丁茂春就是领着金凳大姐一起跑的，早早晚晚得回来找金凳。果不其然，现在到了东北，满大街全是抓丁茂春的布告。抓呀，通知二道河子情报处，全给抓住。处座，您忘了二道河子是谁驻防了？秦呐。对呀，这个姓秦的，咱们现在不能动他。二道河子来的人呢？在门口候着呢。叫他进来。是，处座。进来。过来。马处长好。你是二道河子的？安呢。宁志，当当鸭大，自家的红果尝尝。好吃。好吃吧？好吃的话，下次我来，我多带点。马处长的指示，你都记清楚了。哎，崔旅长，您放心，我都记在心里了。丁茂春当年领走了他大姐，你回去给我盯住了，说不准哪天他大姐一准就跟着回来了。您放心，秋爷，回去立马叫人把金家盯住了，只要他大姐和丁老头一露面，一准跑不了的。你记住，回去之后要不动声色的把人盯好了，等哪天我把人带齐了过去找你。到时候真要抓住了丁茂春，我替你向马处长请功。哎呀，太感谢秋爷了，那我敬你一杯，我先干为敬啊，感谢。他到山上这么长时间了，我还是头一回看他有笑模样。夫人暗示我下河做点再送来。金老板，我有心与你结为兄弟，可是又怕坏了你的名声。哎，大当家的何不金盆洗手，退出江湖，过常人的日子？兄弟们，当年把脑袋别在裤腰带上跟我打鬼子，鬼子投降时，我就跟他们打过招呼，大多都不愿意走，走的又回来了。这世道太他妈黑了，土地都在地主手里，每年交完租子剩的粮食还不够吃三个月，你说这常人怎么过日子啊？我知道你说的这些我都懂，都明白。兄弟，以后有事尽管找我，在这二道河子还没有我摆不平的事儿。哎，放心吧，如果想听书的话就到小东门，吴掌柜绝对不会通风报信，上次是误会啊。那事儿不关吴掌柜的事儿，最近八成是去不了了。怎么了？明真的肚子你没看见吗？我要当爹了。哎哎，恭喜大当家的，真是巧合呀，我也要当爹了。啊，那咱们就同喜同喜。来人，送金老板下山。大当家保重。保重。
你还真不错，连你姐都敢抓。姐，姐，妈，你看谁回来了？ 哎呦，哎呦，孩子，妈，姐，真是你啊！是我，是我，天儿，孩子可回来了，真回来了，孩子。哎呀，姐，你这，芙蓉，都有喜了。啊，别傻站着了，屋里说话吧。哎，走，姐，快进屋。那年。 跟着大春哥跑了，我们去了延安，在那里我加入了中国共产党，参加了八路军，我还在抗大里识了字儿。抗战胜利以后，我和大春一直在河北工作，最近才被组织派到东北来。我一到二道河子，就听说这里有一个说书的大腕儿，是孙鹤廷孙七爷的徒弟，我一猜呀就是金凳儿。所以我就跑到小东门那边去听他的书。<笑>姐。 这么说你早就回来了，那你为什么不回来找我们呢？嗯，一是我现在身份特殊，二是我得确定你周围有没有国民党的特务。对对对，可得小心点儿。嗯，现在满大街都在抓大春哥。姐，大春哥到底出什么事儿了？他很好，只是目前不方便露面，二道河子这边由我负责跟他联络。大春哥真的回来了？嗯。 太好了，真想见他一面。现在还不行，连我都不是轻易能见到他的。明白。果儿啊，你看看，你的这些弟弟妹妹们都成家了，咱们这一大家子就少你一个。妈，等我们打倒了国民党反动派，建立新中国，我们这一家子就能团聚了。这打不完的仗啊，妈。 是国民党，首先是他们撕毁了停战协议。你再看看，如今国民党政府官员腐败无能，贪官污吏横行，国库亏空，物价飞涨，这百姓怨声载道。而我们共产党就是为了让天下的老百姓过上好日子，才重新拿起了枪。姐，你现在也出苦成章了，这都是受党教育多年的结果。以后你也要加强这方面的学习啊。 我的评书大腕弟弟，果儿啊，都这么多年了，也没找个伴儿。妈，我现在有丈夫。你们都认识？谁呀？就是大春哥。大春哥，现在成我姐夫了？嘿，真是太好了。 哦，秋良，什么时候过来？他说准备准备，这两天就过来，让我先盯着。我已经派人守候在小东门茶馆了。没跟他提我吧？你放心，我一个字儿都没提，我就知道你俩有点小过节。这次的事儿，我还不能出面。要是让我见到秋良。 这不定他得出什么幺蛾子。哎，这事儿啊，你就交给我吧，你就坐在打仗里，运筹帷幄，决胜千里之外。姐，哎，姐。 这几年家里全靠你一个人，辛苦了。姐，你看你说的，我是家里唯一的男人，这都是我应该做的。这几年你长大懂事了。姐，我不知道你和大春哥到底在做什么，但是我相信你们做的是为老百姓好的事儿，所以你们一定要。 不加小心呐！你放心吧，姐会小心的。姐，
你在哪儿住啊？我怎么找你啊？这个现在我不能告诉你，但是你放心，姐有事儿会找你的。哎，明白。我就在小东门茶馆说书，随时都能找得到我。好，那我先走了。姐，保重啊。嗯。大儿，你发现了没有？自从大姐来了以后，咱们这个巷子里好像多了很多生人。我发现了。冲着大姐来的，不能是特务吧？行为不像。如果真是特务的话，我们也感觉不到啊。说的也是。不过咱们得小心一点啊，这一大家子就咱们两个老爷们儿，别惊着他们。我知道。岳飞在中心镇一连接到了12道警报，知道圣明不敢，只好告别乡亲，带领岳家军回朝。路上马匹愚笨，安让下将士为圣海带，为母杀敌，建奇功。几年不见，这小子叔说的越发脆嗓了，真想他妈进去听听。楚队长，那可不咋的。这小子在我们这嘎达人缘老好了，咱们这么进去抓人，那肯定麻烦。别急呀，不能现在抓他，等他散了书，堵门口把他抓了。行，听你的，你说咋整就咋整。走。大哥，不好了，嫂子要生了，躺在床上直叫了。啊，大哥。咱们这里都是老爷们，谁也不懂接生啊！赶紧带几个弟兄，带你嫂子，上镇上去。是。你怎么出来了？我刚好在院子里，我就来开门了。李老板。哦，赖爷，您这是？北平来个朋友，说跟你是老相识，怎么样，见见吗？哦。秋凉。金凳，裘爷，我当是谁呢？听说你现在混得还不错，在这儿全都成了名，立了腕了。怎么着，跟我回北平交差吧？你想怎么着？我告诉你，在这个地方就不能随便抓人。好了，对，不能随便抓人。笑，他是通共的要犯，抓了就是他。我，喜大，这门你说话的份儿，带着夫人进屋。我，啊。再进屋。不是，邓儿，没事儿，我跟裘爷叙叙旧。邓儿，快走，进屋。我跟赖爷聊几句啊。快点，邓儿，走走走走，跟我进屋。邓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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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嫂子，邓儿，嫂子，赖爷，我跟您走。我上。嘿，嘿，哎，我哎呀！快，嫂子，躺了，快，啊，不行，妈，妈，进村，快啊，啊，不行，啊，啊，不行，啊，上，哎呀，你小子怎么傻了？走，走，哎，好汉别挡，好汉别挡，别动，再秃子，咱可惹不起啊。把枪放下！哎，
大哥，把人抬走，别吓着夫人。是。大当家的，您这是？灵芝要生了，我们没处找接生婆。哦，我这就找接生婆去。来不及了，让你妈帮忙吧。我已用门板把她抬来了。人呢？老二。快快快！老二，你给我看着，谁他妈敢动就打死他！妈，救命啊！芙蓉快生了，妈正接生的。啊！你嫂子也快生了啊！快快快快快！兄弟，我不能在此久留，灵芝母子俩就交给你了，拜托了。大当家的，放心，走吧。走。赖继晨，我不管你过去和金老板有什么恩怨，从今往后一笔勾销。他是我的兄弟，我老婆现在在他们家，他要是出了事儿，别怪我宰秃子翻脸不认人。谁要敢动他一根毫毛，老子就宰了他。大哥，我听你的，我知道了。你瞅着面生啊，哪儿来的？他是北平警察队大队长裘良。你北平的跑东北来干什么呀？金灯他通共。放你妈的屁！他通不通共关你屁事啊！滚，滚回你北平去！要是让我在二道河子再看着你，我就宰了你！滚！是是是是，走。弟兄们，撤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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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知道知道，疼。哟，你怎么还在这儿？妈，你快点吧。哪有生孩子老爷们在的？你赶快出去。那我去哪儿啊？快出去！别走！我不走不走，我在那儿。闺女，闺女，他在这儿不好，生孩子哪有老爷们在跟前的呀？妈跟替儿在呢啊，你不用担心啊。快出去，快出去，出去！妈，我在外边啊。快出去！这回你可要当爹了。是啊。灵芝姑娘，忍着点啊！你还得等一会儿，我先给她解了啊。哎，妈，芙蓉挺住啊！来来，走走走走走，来。芙蓉没事吧？没事没事，你放心，有妈和金翅在，出不了事，出不了事，出不了事。保佑，来，给孩子起名了没有？起来起来，起的什么名？哎，我说了，男孩，咱就叫金平。金平，好，天下太平，满地黄金呢，好名字。女孩，咱就叫金梅。金梅，金梅好听。哥，嫂子要是生了男孩的话，我就改名叫金梅啊。去，改什么名？金梅不是挺好听吗？好听什么呀？不就是抽屉吗？哎呀，没叫簸箕就不错了。去！啊！哎呀，干嘛呀？跟这儿等着。灯儿。
妈，是儿子，儿子，儿子，我当姑父了，我当姑父了。怎么好吗？好。哎，你干嘛呀？灵芝姑娘还没生呢。哦，不是。哟，灵芝姑娘，哟。嫂子，你看，使劲，是个男孩，看，再使把劲儿，加把劲儿啊，就快好了，加把劲儿啊，哎，啊，婷儿，你干嘛呢？把那孩子放下，帮忙啊。哦，来，一定是个带把儿的。你赶紧派人给我盯住那个赖巴子，还有那个裘良。他们要是再敢对金老板有什么举动，你马上上山告诉我，老子一刀一刀的剐了他。大哥，我会派人盯着。嗯，也不知道你嫂子给我生了个啥，带把不带把儿。太好了。灵芝也生了，生了，大当家的有后了。是，大土匪生小土匪，有后了。蛋儿，喜子，哎哎哎，灵芝姑娘也生了，生了，是个女孩。好啊。我不能生女孩，我不能生女孩。灵芝啊，你还年轻，以后可以再生啊。大当家的只要男孩，我们说好了，如果我生了个男孩，他就帮我割了赖继晨的人头。如果我生了个女孩，就搁水里浸死。大妈，大哥，你们帮帮我，你们把男孩还给我吧，你们帮帮我，求求你们了。哪有这样的？你是产后疯了吗？你喜子，灵芝姐，我们知道你心里苦。可是你也不能这样啊，锦锦。大哥，大当家的救过你妹子的命，你也救救我吧，你们也救救我吧。大妹子，别着急，明天大当家来接孩子，我跟他说。又让他跑了。嗨，你是没瞧见，昨天晚上宰兔子差点跟我翻脸。宰兔子就那么像这金豆？可不。秦先生，你可千万别把宰兔子救金豆的事儿告诉你大哥啊。没什么，这你都不知道。你大哥要是知道金豆通匪被他抓了，那宰兔子还不得把我的皮扒了？这事儿啊，我看得从长计议。大妈，哎，快起来！哟，起来，孩子，你这是？大妈，大哥，我求求你们了，你们救救这个孩子吧，要不然。他就没命了。大当家高兴的时候，你就心肝宝贝的乱叫，喝醉酒就不是人了。我怕他，我怕他那天把孩子扔水盆里浸死。求求你们，你们行行好。哎，孩子，快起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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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快
起来了。妈，这孩子我们先替你养着，等以后。谢谢，谢谢你妈。哎，快起来，快起来，起来。住手！怎么样？生了个闺女。妈的，没用的东西，净瞎耽误功夫。大当家的，听我一言。说。我妈特别喜欢闺女，如果你要不嫌弃的话，放我这儿，跟金平打个伴儿。哎。你小子生了个什么玩意儿？带把不？啊，生个儿子。还是你小子运气好啊！啊，妈的！行，就领你这吧。好，我们走。孩子，山上风大，小心着凉了。去，就在那儿站着，你就给我抓不回来人。处座，你不知道啊，那帮土匪实在太厉害了，我和我的兄弟根本不是他们对手。你看，我的枪都让他们给下去了。你还好意思说呀？这么多人去，一个都没有抓回来，还给我死了两个。地球粮除了每天拍马屁，你还能干什么？处座，这次你亲自下令，我们带着警备司令部的部队去抓他。我就不信这帮土匪还能跑得了他啊！还带着警备司令部的人去，我这么多人去，就是为了抓一个穷说书的？是你脑子出问题了，还是我脑子出问题了啊？是我脑子有问题。你给我滚！我不想再见处座。你不能撵我出去，处座。我告诉你，我身边不需要像你这种猪脑子的人。还有你，歇下来，别当警察了，给我滚！处座，处座，干什么？放开！我是处座，来人呐！你就再养我两天吧，处座，处座，处座，我错了，处座。像他这种垃圾，给我扔出去！处座，你再养我两天吧，处座，处座，我错了，一帮废物，处座。金老板，有人找你，在雅间里等着你呢。啊。请问，姐，金老板，宋先生，姐，蛋儿，姐找你有事儿，请你说。现在东北的局势，想必你也清楚，国民党已经快完蛋了，节节败退呀！共产党的四野军已经占领了东北大部分地方，国民党只驻守在几个大的城市。对，二道河子虽然地方不大，但却是东北煤矿重镇，要不然国民党不会派一个团来驻守。我刚刚接到你姐夫的命令，他希望我们在二道河子这里展开工作，也希望为解放二道河子做好准备工作。姐。那需要我做什么呢？我们的部队现在还不能开到二道河子来，但是又怕国民党铤而走险炸掉煤矿，所以想联络当地武装，将他们团结起来。虽然这样不能打败国民党军队，但对他们能够起到一个制约的作用，防止他们炸毁煤矿。可是姐，
我就是一个说书的，我也不认识什么当地武装啊。我们听说你和帽儿山的崽秃子交情不浅，他女儿是不是还寄养在咱们家里？你们怎么知道的？你先别这么吃惊。是，我跟大当家的是有点交情。但是你们想怎么样呢？如果能把他们争取过来为我们所用，对我们的解放事业，对他们自己都是有好处的。哦，姐，你说吧，让我怎么干？我们希望你代表我们去跟崽秃子谈判，希望他们接受我们的改编，参加到我们的队伍中来。嗯，你放心吧，姐，我尽力而为。但是你得答应我一个条件。你说吧。这件事儿千万不能让妈和芙蓉知道，我怕他们担心呢。你放心，按照纪律我们也是这么做的。还有，如果万一我身遭不测的话，姐，妈和芙蓉就全靠你了。蛋儿，我相信你能完成这次任务。好，我试试。团长，你放心，昨天你告诉我这个事儿一定能完成，而且昨天我仔细的研究过。大哥，啊，正忙着呢，那我待会儿再来。哎，冯明，我正好找你有事。大哥找我什么事儿啊？实不相瞒，大哥确实遇见一件很棘手的事情，想请兄弟帮忙。没问题。大哥，您一句，刀山火海，我没二话。臭小子，还没睡呢？啊？哟，人家都说小子难带，还真是。你看人灵芝这个，一哄就睡。你看咱们儿子啊，我一松手他就哭。哼，小子难带吧，这就随我了。我妈说我小时候就不爱睡觉。感情是打你这儿来的？哎，咱给灵芝这孩子取个名吧。咱取了，那灵芝怎么办呢？我先叫着呗，等灵芝回来取孩子，让他再改回来。你是不是想叫金梅呀？你真了解我。这两个孩子的名儿，我想了好久啊。现在倒好了，一个都没找进来。臭小梅梅，行了，别闹了，一会儿又醒了。啊，对了，等孩子醒了，你用张纸把脚印跟手印给我印下来啊。哎，你要干嘛呀？过两天我上山，给灵芝带过去，让他对孩子有个念想。你去山上干嘛呀？这次要不是大当家救了我，我就得回北平监狱了。好歹咱也得去说声谢谢呀。也对，哎，你带点红果子去，灵芝不是爱吃吗？好。我军已经实施了战略转移，把主要兵力驻守在这几个大城市，这样呢，就给共军的视野让出了大片的活动区域。恰好我们二道河子也在这片区域，而且又是煤矿重地。哎，共产党早就对我们虎视眈眈呢。大哥呀，带兵有方，不会有问题。双拳难敌四手啊，饿虎还怕群狼呢。上峰一面是密令我们严防二道河子煤矿的安全，一面又推三阻四，不给我们增派兵力和给养。其实我也清楚，上面也是捉襟见肘，自顾不暇了。那倒是。凤鸣，像我秦某人戎马一生，一切以党国利益为重。刚才我跟张副官商量了一下，决定联络当地的地方武装，把它改编成我们的队伍，充实我们的实力，和我们一起
严防二道河子煤矿的安全。大哥，高见。秦科长，哎，眼下二道河子人数最多的地方武装就是帽儿山上宰秃子他们了。可是他们还跟团长有些过节，派普通人去，他们不会接受。团长亲自去，还是不方便。想来想去，只有你去最适合。我？我合适吗？合适。首先，你是我的亲兄弟，分量也够。关键是你是说书人，有三寸不烂之舌，不像我们这些带兵打仗的，太粗鲁。所以呢，我想让你做我的代表，和宰秃子谈判，劝说他接受我们的改编。一旦他能同意，什么条件都行。你觉得怎么样？行。大哥的事儿，就是我的事儿。我输的量子，血泪代代传。